Vlog 教程又来了，上期教程近2万人观看，今天继续学用音效加音乐的组合拳，轻松拉高你的 Vlog 质感。先做开头的4分屏快切，超级简单。先导入这个 Vlog 开场音效，想要这个音效的评论区扣想要，滑动指针在每一个波峰处按快捷键 M 打上标记点，总共有5个标记点。导入第一个素材，开始位置对齐第一个波峰处，结尾对齐第5个标记点，快捷键 W 删除右边部分。接着再导入3个素材，开头都与下一个波峰处的节拍点对齐，结尾与主轨道的视频对齐。全选4个素材，缩放统一调整到 50%， 放在画面的4个角，4分屏开场就做好了。接着做音效部分，音效库再搜索一个吉伦音效，我都已经收藏好了，可以直接使用。这个音效时间过长，只要前面1节，删除后面部分，添加放映机放映，找到这个最长的，开头几乎没有波形的一点去掉，然后保留24帧。再添加一个相机对焦快门音效，添加字幕展现背景音，再添加一个快门拍照声。接着音乐库搜这个音乐，选择这个17秒的就可以了。音乐开头处对准快门拍照声这个音效，这样音效和音乐部分就做好了。再添加第5个视频，这个素材主体少一些，空白多一些，方便后面加文字。长度对齐放映机放映音效的结尾，指针放到放映机放映音效开始，用键盘的方向键向后挪8帧，在这个位置导入第6个素材，放在主轨道上面1层，指针放在相机对焦快门音效开始，向后挪1帧，按 W 键删除第6个素材后面部分，指针回到第6个素材开始，向后挪1帧，把这个素材向上复制1层， Q 键删除前面部分，再向后3帧，再复制1层，重复删除操作，再向后1帧，复制删除，再回到主轨上面1层的素材，添加矩形蒙版，宽设置成960，高是540，然后把矩形蒙版放到左上角，鼠标右键复制属性，给其他3层素材粘贴属性，然后依次把矩形蒙版移到4个角即可。最后全选4个图层，新建复合片段，添加特效闪白，速度1，添加滤镜黑白胶卷。复合片段后再添加第7个素材，也是尽量选择空白多一些的素材。第7个素材长度对齐字幕展现背景音的结尾，2个素材中间加转场推进效果。再添加第8个素材，2个素材中间加转场快门效果，时长 0.3， 这一部分也做好了。接着开始做文字部分，文字对齐第5个素材，添加入场动画弹入，时长 0.2 秒，结尾对齐复合片段，吉伦音效开始处把花字分割，接着每向后2帧对花字进行1次分割，总共6份2帧的文字，给这6份文字换不同的字体，文字快闪就做好了。再给第7个素材对齐处再添加文字文本，入场动画放大，时长 0.5 秒，字幕展现背景音处再添加一个花字，入场动画随机打字机，时长 0.8 秒，文字部分也做好了。最后给音乐选择自动踩节拍2，依次添加你的素材，每个素材占3到4个节拍点，根据素材的多少来定。可以再识别一下歌词，选一个合适的字体就都做好了。本次剪辑共用20个素材，我们一起看效果。Shake it off of me. Somebody's watching me.